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坤哥日常。今天我们要做这个转接头。你如果去看我，呃，这集也不知道哪时候会发啦。所以你去看我有一篇贴文，我只是讲到那个和联的电视，它那个解码板故障，然后我们现在要直接把它改成那个直接接线过去的。我先讲解一下哈，如果没看到那篇贴文的，我就在这里讲给大家听。就是你把那个线，就是它原本音源的信号是主机板输出，然后主机板输出到那一个音效板，因为那一个音效板它是负责卡拉 OK 的音效板，就是它里面有什么伴唱啦、什么升降 key 有的没有功能都在那一张，然后所以它就是把那个信号输到那一张以后，然后再整合完，就是什么升降系统有的没有的，然后用完，然后再把信号输回去主机板，因为它内建喇叭的功放电路是在主机板，它有一个孔可以外接喇叭，是被动式喇叭，就是不用再接扩大机，它里面也有一个扩大机，然后它那张板子呢，它又把那个解码完的信号又送到那张板子，就是两个都有，可是它就是原本它是有时候有声音，有时候没声音。后来我把它拿去用去渍油洗完，然后用烤箱烤完，好像有好一点，就变成一边有声音，一边很小声，超小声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就是要把它直接过去，因为现在那个卡拉 OK 里面的那个档案的那个资料都太久，都是以前的老歌，所以现在根本就用不到，而且现在不会唱卡拉 OK 了啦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改成直接的。就是直接让它主机板的信号出去，然后又直接回去，就这么简单。然后我们不破坏原本的线路，所以我们去电子茶行买这个头。这个头很简单，这个头它这个头好像没有名字，它就叫做 2.0， 然后这个叫做公差，工作，这叫工作。我一直跟他讲母座，他听不懂。然后合脸的，像我这台电视，我们需要一个10 pin 的，2个3 pin 的，其他这是我多买的，就这样。这个10 pin 呢，就是它那个主机板来是10 pin 的，它有4条就是什么控制那个 key 什么的，那是4条，还有1条是电源，4条其中1条电，然后还有3条是那个，还有3条是音源，就是左声道、右声道跟地线，音源的地线，然后这条就是要输出，就要输出回去主机板，然后这个是要输出过去那个内建的扩大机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是要把它焊起来，因为我们去电子插行找 2.0 的板子找不到，它全部都是 2.54 的，那我们就是直接土炮吧，然后我们就是照那个原本的线下去做。我现在我把原本的线拍起来在电脑上面，然后你们看不到，你们如果要做自己拍起来，因为每一台电视都不一样，它有分版本。然后我这台音源的线是在现在这里的右边，这边是红色是右声道，白色是左声道，通常是这样，接错了再反过来就好了。通常红色右声道、左声道，然后它空一个空的，它第3角是空的，再过来这一角是那个音源的地线。OK， 我们就先把这边焊起来，然后剩下这4条旁边的控制，对不对？这个就不要管它，到时候用热熔胶把它粘起来，还是用什么胶把它包起来，不要让它在里面乱跑。也可以用热缩套包，可是这个应该有点难。所以我们现在先把烙铁加热，真的这支烙铁蛮好用的，可是不知道耐不耐用就不知道了。它又对焦不到了，这个是10 pin 的，有没有 ？OK， 然后我们拿出我们架子，等烙铁加热的时间呢，我们先想一下配线哈。
我们夹最好夹在热铁的地方，因为你在焊的时候，塑胶热热的，它可能啦，不一定会坏掉，可是可能会坏掉。我们就夹在铁的地方焊。啊呵，这怎么夹？这样，这样 ，OK。它这边我们用神奇焊水粘，我不知道有没有跟大家分享过。这边我是用稀有硬粘的，它这个是衣架，它是铁，所以比较难粘。如果它是铜的话，就比较好粘。好，烙铁加热完了，其实它应该早就加热完了，只是我没发现。我们拿出我们的焊锡，先在上面先让它预先吃一点焊锡。我们要3点而已，所以就给这3点吃焊锡就好，不要浪费焊锡。哎呀，吃错点了，是这一点才对。泡一点稀油好了，有点干。洗油真的是焊接的好朋友，可是焊完要记得洗哦。洗油焊完没有洗，除非说你把它焊到完全洗油都用完，不然你没洗那个像那个针脚会被你腐蚀掉啊。然后这个焊接的速度尽量要快，所以你如果是焊接新手的话，需要一组好的烙铁跟好的焊锡，或者是你拿给老手帮你焊，没有错，不然你会把它焊坏。焊坏你的 key 料料，你就都没了。我突然发现一件事，我焊颠倒了。其实因为它这个头是这样，我刚刚拍照是这样，虽然是这样插进去，所以我焊颠倒了。我应该要焊这里才对，不管了，随便。我浪费了一点点焊锡。这边一样上个油再焊好，既然知道那边很难焊了，干干的。那这边就先上完油再焊。这个油我是用这个图，以前我是用毛笔，结果我发现人家是用水彩笔，然后那时候不知道水彩笔跟毛笔差在哪里，所以毛笔在特价，但买毛笔。后来知道哦，原来水彩笔是人造纤维，毛笔是那个不知道什么毛，猪毛吗？为什么这根特别长？你看。这一根特别长，我们把它塞进去一点。那个应该是做的时候偷偷跑出来了，它制造的时候偷偷跑出来，还是我刚刚在焊的时候它偷跑出来的。OK， 它成功进去了。我现在有开那个锁胶，它就锁在这个高度，应该没错。看这个防呆，这样应该是没有错。然后我们要焊线，所以这边是红色、白色，然后这里是空的，然后再一条黑色，没有错。继续吧，来找一下排线，我有没有上次剩的排线？看起来是没有。找一下好了。嘿嘿，就上次拨剩的排线，我们给它拨3条下来，3条 ，OK。排线我自己非常的精打细算哦。排线我去电子材料行我都一定问他那个，因为那个排线那个 pin 通常都是一样价格，就是 pin 少 pin 多通常都是同一个价格，除非说真的 pin 数差很多，价格才会不一样。非常的精打细算，我都跟他问那个价格，问得很清楚。如果是就是最多线，然后价格又一样，就是买那一个，反正回家再拨啊。我要多少自己拨，很棒很棒。然后这个排线呢，因为我们要接2个嘛，要接2个头嘛，所以这个排线我是觉得把它剪成2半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
我想想看这样接好不好？后来我想到一个很好的方法，就是把这两个粘在一起，这样，这个洞对这个洞，就是不要让它背贴背，就是一样是这样，这样线等下直接焊下来，这样就好了。然后这罐快干它粘的有点慢，虽然有点难粘，我先粘一粘。没想到今天这罐快干那么配合演出，我点上去放上去，它就粘住了。这罐快干很奇怪啊，它虽然都是这样的品牌，可是它不同地方做的那个不一样，感觉用起来不一样。我前几天就买2罐，那2罐你给它滴在，就是它这罐我现在这瓶快干它会挑物质，例如说你滴在 ABS 塑胶它就会粘，啊你滴在像那个 PLA 那种，就是3D 链那种聚乳酸那种它就不会粘，反正它会挑塑胶。然后这罐粘电木超好粘，它会直接把电木融化，然后再干掉，它就粘在一起，粘的超紧。然后它这个不知道什么材质，反正我一上去它就粘住了，它很给面子。然后现在这个先放旁边，现在先解决这边的头。我们先把这边当正极，先把这件，不是，先把这边当那个音源，就是这条红线，这条是白线，这条是黑线，所以这条是 GND。要给它拉宽一点，因为它在比较旁边。好，开始来拨线。我是觉得这个拨线用拨线钳有点慢，其实这个可以用赖打拨。我先拨一拨，才不会拖到大家时间。后来我剪了一段新的排线，刚刚那段不小心把它拨到另外一条线掉下来，然后现在这个3条一起拨啊，先不要拨开，3条用打火机烤一烤，一起用那个手指这样抡掉。若那个手皮比较薄，就不要这么干了，你会烫到。我手皮超厚，我有试过把我手皮剪掉，结果它还是长回来。那个对焦，等一下，这样 ，OK， 让它锁在这里。我应该要先让它每一条线都吃焊锡哦。刚刚干了什么事？怎么又把它拨开？我一拿到排线的习惯就是想把它拨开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OK， 吃上去了。另外这边一起焊一起拨啦，这样，一样上焊锡。OK， 吃上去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开始焊这个咯。先沾一点焊锡，然后这一条嘛，这一条先上，再来是这一条，再来是这一条。它到底有没有吃上去呢？有了。大家一定问我为什么不套热缩套，对不对？因为啊，我等一下要用热熔胶一起封起来，所以就不必套热缩套了。然后过来这边，记得这条是红线，这条是白线，这条是黑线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那个图，不是图，是照片。我这边看到这一个头啊，它现在是这样插进去，所以这边是红线，中间是黑线，这边是白线。OK， 有点复杂。底下这样这边是什么线？算了，我用红色的那个奇异笔先画一笔，不然我等一下焊一焊就会忘记。这一边是红线，
所以这条红线啊，我刚刚线拨的不够长哈，它要从这边直接跨到这边，直接跨过去，有点难焊，你们自己焊好了。好，到这边已经完成了一半了，我们先测试一下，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胶封上去，大概封个用密封胶好了，不然那个密封胶放着会坏掉。你看我们现在接上去咯，这里，这里没有问题，这边有声音，这边也有声音，这样就 OK 咯，我们可以把那个胶封起来。但是我们发现一件事哈，这个针呢要焊在板上，没有焊它插线进去会跑出来，所以得先用快干把它粘起来。好啦，就如刚才所见的，它可以用，可是这个针脚会跑出来，所以我在上面粘快干。然后粘快干之外呢，我刚刚不是说要用密封胶吗？后来就用那个 AB 胶，因为你如果用那个密封胶的话，它软软的，刺的还是就跑出来。啊 ，AB 胶比较硬，可以给它固定住，就这么决定了。你看这个 AB 胶固化速度很快。我涂上去可能还不到2分钟吧，它就固化了。因为现在是夏天，冬天会固化比较久。然后这上面这个残渣是助攻胶的哦，助攻胶驻台湾比较不推荐买，因为驻台湾的用助攻胶在冬天的时候它固化，它无法固化，应该说没有办法完全固化。助攻胶我试过在30几度，大概33度以上的温度，它固化会比较成功。我不知道是否买到山寨版的，反正它就是很难固化。我是觉得 AB 胶不错用，固化很快。这条他说30分钟可以完全固化，就等它吧。看它应该已经固化一半了啦。已经可以装了，固化一半硬度就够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装完再测试一次，有声音，有声音，所以这样就没问题了。刚刚听了几首歌，测试完没问题以后，我们就整线一下。然后和点以前它里面这个都是用可以拆的那一种扣子，就是你手这样子有没有？从旁边掰它就会开，我这好难掰。这颗比较好掰，可是我现在整线整好了，反正它就是掰了它就会开，然后它这样整线比较方便。你现在都是塞缝缝，现在比较多是塞缝缝，不然就是贴贴纸，就比较比较没什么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检查一下，如果线都有差，我们就可以把盖子盖回去了。好，我发现我的影片忘记做结尾，反正它就是好了，然后我盖子都把它盖上了，没什么问题。OK， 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哦。如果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这里是坤哥日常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